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探评术。今天是2025年7月3号，这一期咱们继续胡聊，是胡指胡威，还有胡一进老师。今天胡市震荡走强，三大指数集体收红，沪指上涨0.18%，深成指涨1.17%，创业板指数涨1.9%，给人感觉是稳步小幅的上涨，有那么一点慢牛的意思，但是指数失真。这个也是不争的事实。两市成交额在1.3万亿，继续缩量，比昨天少了700亿。也就是说，越往上，这资金越不活跃，缩量上涨。这个涨的是3266家，下跌的是1865家，还涨多跌少，怎么看都像，就让人感觉啊，指数在这儿是要做头。沪指还有创业板都是年内新高，乍一看，这个虎市应该是个牛市，就是看指数，但是金融消费者的账户恐怕是连年缩水。如果你买了金融股，那么你恐怕这个账面上好看一点，其他的板块恐怕不停的创新低，有很多板块啊还是继续趴在地上，什么大消费、新能源、地产股，虎市出现了一种典型的虚假的繁荣，对金融消费者来说，他赚了指数，输了钱，看上去风风光光，每天指数稳步上扬，金融消费者的账户也是稳步缩水。我看了一下胡一进老师，他今天发了个微博，谈的是这个关于民航部门的传闻。他说最近不时出现有关民航部门传闻，针对媒体最新有关南航吉林分公司疑突发伤人事件模糊报道，希望有关方面及早做出回应，以安人心。这个胡一进老师说，抛开具体事情，老胡想说，面临高铁的激烈竞争，中国各航司奋力拼搏，压力都不小。而经济一旦紧张，宏观上说，他们内部管理的润滑剂就会变少，一些矛盾更容易爆发出来。因此，这个时候促进航司内部和谐就多了一份紧迫性。说的是什么？说的是今天晚上一个热搜，说南航吉林分公司突然爆出一个新闻，据说是一名机长因为这个工作的原因，跟他的同事，实际上就是跟他的领导发生冲突，最后这个机长伤人，完了自己也跳楼。具体情况好像警方也通报了，警方的通报比较简单，说这个2025年7月1日10时22分，长春市二道区吉林大路与杨府西街交汇处发生一起刑事案件，南航吉林分公司员工李某某男31岁，因工作纠纷将同事黄某男52岁、李某男47岁扎伤后跳楼身亡，黄某、李某经送医救治无生命危险。目前案件正在进一步侦办中。从这个年龄来看，那显然是年轻的把两个年纪大的给扎伤了，年轻的跳楼了，那就大概其这个年轻的应该就是所谓的机长，两个年纪大的应该是两位领导。咱们推测，网上也是这样的传言呢。那说来说去，就是恐怕根本的原因还是工作原因。胡一进老师说放到全社会去看，每一个经济上不顺的机构都会面临这样的挑战，比如经济目标完不成，追责、降薪、下岗，都会带来内部管理的更多风险。各个机构的负责人和管理团队对此要有清醒评估，做领导的要多担责，对下属既要严敲要求，也要注意大家能够承受的范围内加压，注重实际效果。胡一进老师自己也觉得说这种刀切豆腐两面观，正确的废话也挺无聊的，所以他说说实话，这挺难的。他自己也知道很难，是吧？抑郁症如今的发生率也挺高的，这增加了平衡事情的风险。胡一进老师最后好像就像画句号，怎么又圆不上呢？所以他就说，总之多多相互体谅，减少对立，给化解矛盾，促进和谐多创造空间，谁都别只做点评的局外人，让我们大家共勉。你看，最终落脚是落在我们每个人都要努力，对得起胡一进老师退休金，力争对得起国家给他发的退休金。胡一进老师把这个事情他扯到航空公司和高铁之间的竞争，当然了，他这部分原因显然也是偏离了这个事情的主要的矛盾。首先，这个事情应该跟工作有关。我看网上有传言说，这个机长恐怕这个
机长当不成了，考核评比中恐怕是垫底，那大概就这样一个原因，飞不了了，或者甚至连解聘都有可能。总之跟工作有关系，想不开。那肯定，这个胡金老师说的倒也对，这肯定跟航空公司的效益有关系。那每个公司啊，它都因为效益的原因，它要减员增效，它要什么开源节流，这个就涉及到人员的工作变动，你可能要失业，你不失业可能要降薪等等，这个就有矛盾。但是作为航空公司来说，它的效益不好，不能简单的归咎于是高铁的竞争。航空公司效益不好，主要恐怕一是管理，前不久好像东航的前董事长被抓。那又贪了多少？像这样的国企航空公司都是国企，跑冒滴漏多严重，浪费，这是一个原因。第二个原因就是还是分配的问题。今天咱们好几个节目谈的都是分配，实际上这个机长把他2位领导给弄伤，自己跳楼，某种程度上就是分配不均，这只是分配不均导致的一个表象。今天我在网上看到一个视频，是搜狐财经做的，叫搜狐千里眼极昼工作室。它主要这个视频反映的是伊春农村妇女也比较有意思，她们年纪正好在45以上，身体还挺好，但是进厂也进不了了，因为年纪大，但是她远远没到退休是干不动活的时候。这样的一群农村妇女，她们就被人组织起来，这个就变成牛马，辗转全国各地。你那个地方大蒜上市要扒大蒜，他就去扒大蒜；那个地方茶叶正好采茶了，他就采茶。什么地方棉花出来，就捡棉花，割麦子，就变成一个流动的劳动力，摘枸杞、摘辣椒，什么都干。大家看视频。2018年都开始了，现在已经做7年了。每年就是5月份，从我们河南老家那边组织人，然后来这个江苏邳州市来挖这个大蒜。邳州是全国的最大的大蒜基地，今年一共是招了130多个人。因为有些阿姨她是抱着来体验的那种心情，然后来了，中间走了几个，坚持不下来了。因为这个活毕竟是地里面的活，它是比较累的，比较辛苦的。来这个地里干活的，就是能坚持到最后的，能吃苦耐劳的，就是这个年龄段，45岁到65岁之间。你像这些阿姨们，都是搁家，有的是带孙子的，然后搁家带个小孩儿，或者是家里就是因为现在这个农活嘛，然后它不影响家里那个正常的自己种的地，然后刚好挖大蒜，这个时间周期短，就是10天左右，然后干完这个大蒜，然后不耽误回家里去干自己的农活。阿姨，你是怎么知道有这个活的？看那个华哥的直播看嘞，然后知道他说去徐州来摘大蒜嘞，给他联系的，联系了之后，他去我们那里接我们来的。想着来的时候没那么辛苦，再来到这边，早上4点钟都起来了是，干到晚上6、7点钟才回去，辛苦是蛮辛苦的是，进个厂还轻松一点，比干这样的农活要轻松。你之前进过厂吗？进过。工厂里边它都是按时的，它就一天12个小时或者11个小时，它不像拔大蒜，拔大蒜是早出晚归，早上天不亮就走了，晚上天黑才到家是。它是进厂比这轻松的多，它至少在屋里面太阳晒不到。手上打泡了，手有点疼，看那泡，跟手累的，你看撑不开。看还脏还累，还不挣钱。早上是几点起床？4点起床，中午干到12点，到1点又下地了，到下午6点钟结束。每天的休息时间大概你算一下，能睡几个小时？4、5个小时吧。能睡得着吗？晚上？那累了也睡着了，有时候那路边有车叫俺也睡不着。我以为是轻松包工可以挣到钱呢，结果哎呀太累了，也挣不到钱。你啥吃？干没？
这个不是狗爱你，这个是农村。精简大蒜这儿，这蒜这个人摆了，给点血丝血卷是吧？你像一般现在就是进工厂的话，基本都招到就是45岁之内，咱这群阿姨了，然后年龄基本都在就是40多岁、50多岁这个之间，甚至大一点的是60多岁。然后他们工厂现在效益不好，订单少，他工厂就是为了减缩成本，然后就是年龄也管控的比较严，所以整群阿姨，然后就是进厂那些卡年龄的那种厂区，已经把这些阿姨都淘汰掉了，他们就是进厂进不去了。他说的是可以按亩包工，但是我们因为是年轻嘛，他们八大山来的有60多的，有50、60岁的，我们才40多岁，想说是年轻干活要快一点，都来的时候都直接给他说保姆，但是到这里他还没有说保姆，应该是按天嘛，按天是报路费是180，不报路费就是一天200。我们想来的时候想保姆的话，一天可以干个最3、400块钱，但是来到这一天那么辛苦，也干10几个小时，天又热，一天拿了200块钱，都感觉肯定心里感觉有点出入是。咱这边保障，然后到了之后就是，从家里发大巴车开始，然后把工人拉到地方之后，然后这边工人在这边吃住，然后就是包括在地里面的各种问题，俺这边是全程负责到底。他们说的住宾馆，但是他们也没说几个人一个房间。来到这里也确实是住宾馆，里面的小床住2个人是。一个房间里边2张床住10个人是，有时候一个房间里边住6个人。有一个69了，看起来蛮累的，那么年龄那么大了也不，看起来真的有点心疼是。他是不是有一些生活习惯跟你们不一样？那肯定不一样了，年龄有一点大了，是不是？在家里面的话，已经习惯了那生活，随处丢垃圾了。就是厕所了，上厕所了不随手冲大小便了，那肯定有出入了。这周大桌他都这说的，周大桌呀，我赶紧吃，4点给我800块钱，我都不干了。都是他给我，我立马能走。我就是不干了。对，家都不干。我点下来，点下来要算点下来，点下来。你能讲一下你一年四季是怎么分配的吗？春天的没事了去采茶叶，回来之后了给家干点活，这又来剜大蒜，到卖完之后再去摘枸杞。都是出大蒜有点太累了，摘茶叶还行，摘枸杞也可以。那秋中还能挣钱，这出大蒜太累挣不到钱。要30天都结束了，咋不坚持到底？这个丫头说的，阿姨你要坚持到底，都给机场你晕了，那热了那会儿这不是挺好了吗？是呗？这10天可能最后是2000块左右，是吧？啊，对，你最多也能挣个2000块钱吧，是再报销路费，应该也弄不了2000嘛。你打算用这笔钱做什么？给孩子交生活费呀，是孩子上大学要生活费，一个月要2000多。挣一点的话，不是要好一点吗？这够他1个月的生活费？不够，要挣个2000块钱应该够，但是他1个月2000多呢。哎呀，还都大本来接你啊！我要去奋斗，我要去奋斗啊！我要为你去奋斗啊！再苦再累不回头。只要你耐心把我来等候，总有一天会出头。等我搬到城。你看看这样的农村妇女，每天顶着这么大的太阳，高强度工作啊！你想这么大的太阳，这么高的温度，不要说室外了，坐在室内没有空调吹，你都受不了。但是他们一天赚200块，如果去掉路费就是180，
10天赚2000，2000正好是自己孩子上大学的1个月的生活费。我在想，你说他的孩子大学一毕业找不到工作，又是进厂拧螺丝，拧螺丝拧到30多岁，拧螺丝也拧不了了，就变成跟他们父母一样，到处流动去提供这种劳力服务。网上这样的段子非常多，什么爸爸玩命的送外卖，就是供儿子上大学，等到儿子大学毕业，对吧？子承父业，儿子也去送外卖。这些现象都说明社会出问题了。具体说到南航那个机长，这里面当然有个人原因，也就是说他没有办法调节好自己，很年轻，才30多岁。我想最坏的可能无非就是你被解聘了，失业。但你要失业的时候，你想一想农村的这些农妇，每个人每个阶段都会遇到各种各样的困难。那我们不能都走极端了，有的困难是社会造成的，有的困难是自身造成的，还得要自己要调整。我在以前很多节目里面都说过，现在因为经济形势不好，如果你在企业里面当个小头目，那一定要注意这方面矛盾，不要把这个公司跟员工的矛盾变成你跟员工的矛盾，都是打工，都是赚一份叫窝囊费。为什么一失业就走极端？只能说明对他来说失业太可怕。一旦他失业了，他一无所有，孩子养不起，家里的房贷还不上，生不如死。所以说胡锡进老师在对这种现象进行评论的时候，还是要多看一看是社会分配出了问题。现在经济总量往上涨没那么容易，往年你的经济增速只要够大，用增速来掩盖这些矛盾，叫一白遮三丑，只要你速度够快，这些矛盾都能解决。牛马也能看到希望，牛马总觉得这个蛋糕越来越大，有我的一份，没什么好担心的。但现在大家都能感觉到内卷加剧，经济在滑坡，大家没了希望。说来说去，随着经济下行，如果分配问题不能很好解决，不能尽早的去解决，以后像这种南航这种极端的事件恐怕只会越来越多，这些四处流动的劳动力也会越来越多。好，这期节目我们就聊到这里，感谢大家收看。如果喜欢我的节目，欢迎订阅转发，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评论，谢谢大家。